像这样的吉他声音该如何搭配音效使用呢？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一镜，这是第497期。我们一般在旅拍短片的开头会做一些快切镜头这个我在之前的每日一镜多次讲到过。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快切镜头的音效搭配之后呢，你如何和音乐来衔接呢？今天的每日一镜我会告诉你这个答案。我们先看一下这一段。妙就妙在这个地方的吉他声，前面一声吉他声，后面一声吉他声，中间夹杂着快切镜头的音效。也就是说，我们想把开头的快切镜头做得更有质感和带有一点停顿的感觉的话，我们一定要把音乐和音效把它互相搭配好。那关于旅拍中的快切镜头音效的使用呢，大家可以看我课程的第29节，我更新了一堂旅拍当中快切镜头音效的设计技巧，非常的详细。每天用过一个音效，我们今天看快切镜头音效文件夹里面的旅拍常用的一些快切音效。好，我挑出来几个典型的给大家讲解一下。旅拍当中的快切镜头呢，其实就是通过多个持续时间极短比如说有的是3帧，它加了一些毛刺的效果放到这些快切镜头里面。好，这是创意翻页的用法。其实任何你在旅拍当中拍到的这些 logo或者比较有标志性的当地希望提升自己旅拍剪辑技巧的小伙伴呢，可以去看课程了。OK， 我们下期见。